拜登政府是个失败的政府，那个败就是失败的败。从他上任开始的阿富汗撤军、俄乌战争，到现在加沙战争，然后扩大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相互飞弹攻击，美国几乎完全没有任何的处理的能力。之前他其实还可能是要代表竞选连任的时候，他都没有那种处理能力，现在都要跟大家说撒尤那拉了，他哪有能力去影响中东呢？尤其在他自己内部里面不敢去得罪犹太集团，也不敢去影响票源。在目前的这个情况，以色列其实已经犯了四种国际罪行，所有你现在看到俄罗斯对于乌克兰所做的东西，西方媒体对他的批判，从道德从什么东西的批判放在以色列完全不适用，而且完全超过。现在大家也很关注到说中东都打成一团了，美国难道没有办法来阻止吗？政治新闻网 Political 报道，美国总统拜登只能够用敦促的方式来敦促以色列反击的时候避免直接攻击到伊朗的核设施。看得出来拜登对于中东的影响力是有限的，也就是大家在讲说拜登无力阻止中东大战，现在就像是一个公开的秘密。那反而呢，您从图卡当中看到一位是要选美国总统的川普，他倒是形容说伊朗的攻击以色列行动很像是小朋友之间在学校里头打架，更强调过去在他担任总统任内的时候，中东那时候是一切和平。那为了防止中东全面爆发战争，现在中国大陆也出手了。再来看到是中国常驻联合国的代表，他们提出了四个必须，包含必须在加沙立刻停火，必须推动以黎局势立即的降温，停止暴力循环，还有再来您看到的是必须要全力防止战事的蔓延。那最后一点呢，必须推动有关各方回到政治跟外交来解决的轨道。好，中东的战火现在在升级，杨老师您来看，这是因为拜登政府犹豫不决所导致的这个后果吗？哦，拜登政府是个失败的政府，那个败就是失败的败，几乎现在大家都是这么认为了。从他上任开始的阿富汗撤军，到俄乌战争，到现在加沙战争，然后扩大现在看到的以色列跟伊朗之间的相互飞弹攻击，这还是第二波。就是第一波是4月13号、4月19号的时候，伊朗跟以色列的相互的攻击，那美国几乎完全没有任何的处理的能力。你不要说这个就不要说现在，之前他其实还可能是要代表竞选连任的时候，他都没有那种处理能力。现在他已经都要跟大家说撒尤那拉了，对不对？哦，他不说日文，那可能说拜拜了，对不对？他哪有能力去影响中东呢？尤其是在他自己内部里面不敢去得罪犹太集团，也不敢去影响说这个票源。所以我们看到，即使是大国霸权，他的国内政治考虑，他的个人的决策能力还是影响的关键。在目前的这个情况，我个人觉得以色列其实已经犯了四种国际罪行，国际罪行。第一个是种族隔离，其实真的这个已经有很多这方面的讨论。1947年联合国通过的两国方案，到现在这个巴勒斯坦，其实你知道多少个国家承认巴勒斯坦是主权国家吗？146个。然后呢，巴勒斯坦也是联合国的这个观察员，然后可是你看到他在约旦河西岸，跟我们这一次看到加沙战争，就是加沙地区的人民，200万以上的巴勒斯坦人，这不是种族隔离是什么呢？就像是80年代的南非一样。第二个当然就是屠杀行为，你十月七号的那个哈马斯的恐怖攻击，那是错误的，那不应该的，应该要谴责的。造成了1100多个人死亡，以色列人，但是呢，结果你的报复行为现在造成42000人死亡，中间17000人是儿童，这个放在任何的地方怎么可能被接受？似乎这个拜登跟西方国家好像无所谓的样子。第三个就是恐攻，我讲的就是那个 BB 扣啊，跟那个对讲机啊，你知道35个人死亡，2800多个人受伤，这不是国家发动的恐怖攻击是什么？然后呢，第四个是什么？第四个你攻打别的国家，黎巴嫩是别的国家吧？其实他在1982年到2000年，他就占领过南部的黎巴嫩，所以所有你现在看到俄罗斯对于乌克兰所做的东西，西方媒体对他的批判，从道德从什么东西的批判放在以色列，完全不适用，而且完全超过。
所以这个时候你就看到，当那个伊朗在10月1号射那个飞弹的时候，我看到好多的新闻，中东的伊朗人民跳出来，哇，放鞭炮欢呼。巴勒斯坦人去在西岸的巴勒斯坦人找到了那个就是弹片，然后拿出来跟他一起合照。哦，在伊拉克的就是逊尼派这个也在那边欢呼。哎，逊尼派的那些就是像是沙烏地阿拉伯这些地方的人民呢，因为政府不准，所以他们在家里面看着电视在欢呼。那但是呢，10月1号，正如刚才力量君所讲的，这个很重要，就是这两百枚飞弹呢，第一个他没有事先告知，所以他只最多飞了15分钟就打到几个主要的军事基地，而且大概的命中率，我觉得应该是如伊朗所说，相当的高。那也就是什么？第一个破了这个以色列是一个所谓这个透密不透漏风的，就是这样子一个飞弹防御体系，这个神话已经破了。而且呢，它相当程度已经破解了它一些军事的基地，甚至有人说那个 F-35I 啊都被击中了几架，因为停靠在那边。哦，这我们不知道事实是如何。但是接下来以色列会怎么回应呢？三种目标嘛。如果他一定要回应，就是用飞弹或者用这个飞机，跟他在上一次4月19号对于伊朗的这个回应，那打一波之后呢，也就没事了。那双方就各打一波就没事，所以为什么川普说啊，小孩子那边相互射水枪一样，对不对？但接下来这一波以色列他只会射水枪吗？他只会打军事基地吗？还是说他会打石油设施？还是说他会打核设施？那拜登已经就是提出警告了，不准以色列打核子设施，那不一定是核武了，也许是发电厂啊研究的。那这个表示什么意思？就表示说我觉得以色列会打，因为这个讯息就是美国判断以色列一定会回打。那第二个呢，拜登说不可以打核子设施，所以呢可能相关的石油设施跟军事设备就会被打。那打到石油设施，如果打得很大，对伊朗造成很严重的伤害，经济能源的伤害的时候，那伊朗一定会回敬，因为他看到他这一次打得不错，所以呢他下一波他说我还有更多。所以他一方面是这个等于是有点报仇了，另外一方面是出一口气，当然也要吓阻以色列的一些动作，以及吓阻让就是中东国家知道伊朗跟上一次4月份的时候不一样，伊朗不是个这个所谓的这个纸老虎。那因此我是觉得接下来川普上来有没有能够改变影响，我觉得会有，因为大家都不希望这个情势扩大变成影响到整个战争的那种扩大。但如果吓警力上来的话呢，我个人觉得至少到1月20号当就任之前呢，贺锦丽影响的机会并不高，但川普可能他那个做法呢就会让这两个国家稍微谨慎一点，但是呢持续的会有相互的攻击的情况。所以从杨老师的分析听起来呢，其实好像以色列根本就没有在甩拜登政府他所谓画下的这个红线嘛。我觉得完全不理他。伊朗打着复仇的名义向以色列密集发射了弹道飞弹，数量将近200枚，这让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直指伊朗犯了大错，要让伊朗付出代价。那具体的方向由以色列的官员透露了，可能就是瞄准伊朗的经济命脉、石油设施，甚至不排除直接打伊朗的核设施。好，那我们从最新的战况来看，以军在2号增兵，持续轰炸首都贝鲁特以及黎巴嫩的南部，地面部队呢还一度跨越了边境，展开近距离的交战。这个数据说有8名的以军士兵阵亡，但值得注意的是，这8个人当中呢，有5个人是精锐的特种部队成员。另外来看到图卡上看到俄罗斯卫星社10月3号报道说，黎巴嫩真主党表示已经用制导导弹摧毁了3辆以色列梅卡瓦主战坦克。伊朗方面则声称摧毁了以色列2个 F-35 中队，总计有20架的战机。那虽然伊朗总统佩泽斯基安他的态度是说伊朗不寻求战争，但也誓言如果以色列的报复飞弹攻击的话，会用更强烈的回击。好，整体的新闻发展到现在，大家很关注说中东现在紧张的情势持续在升温。厉将军，您来看这是不是陷入1967年以阿战争以来最危险的时刻？我特别要说哈，当然我们新闻都是片片段段的，那我们不能见树不见林。那这件事情是全班的一个作战规划。我特别将这个以色列他的作战目的，因为你打仗一定要有一个作战目的，是
他的作战目的，纳坦雅胡讲得很明显，就是要将这个移居到以色列中部地区的民众能够安全的返回他北部居住的地区。那怎么样才能够安全返回？当然就是要建立一个缓冲区。那首先我想跟大家讲一下，对以色列最威胁最大的大概就这几种的导弹跟飞弹。当然超过10公里以下的射程的我们就不考虑了。那超过这个100公里以上的，那因为是导弹它数量有限，那对以色列来讲的话，他认为他的铁穹防卫系统或者是这个大卫投石都可以拦截到，所以真正对他威胁最大、数量最大的就是我这边写的卡丘萨火箭，它的射程是40公里，也就是他必须将这个黎巴嫩珍珠港推到40公里以外，他才可以建立安全区。好，那现在他怎么样能够推到40公里呢？我这边标志出来，我相信这大家可以验证一下我现在所讲的话，这个几个月以后会不会实现。它的安全区在哪里？我们看到以色列在这边，海法是以色列很重要一个北部都市，海法距离边境是这条线，概率是30公里左右，30公里。也就是说，如果说他要建立安全区，再让老百姓回到这边来居住来讲的话，我特别去研究一下以色列地图，在这边黎巴嫩境内有一条河叫做尼塔尼河，我特别把它标志出来，这边距离边境概率就是40公里，然后这个地方绿色的就是我们所谓的葛兰高地。那以我们军事眼光来讲的话，有一条河流又有高地，居高临下是一个安全很好的防卫区域，所以我个人研判以色列作战的目标就是将这个利塔尼河以南的所有珍珠党全部肃清，还有它的这种火箭发射基地。那现在来讲好了，这个时间很明显，我们要从 BBQ 开始发生的开始。那我个人定位那次叫做先期作战，我先期将你的指挥官还有你的通讯链将你击毁，紧接着下来我叫什么空中攻击，空袭作战是第二阶段。从18号开始我连续的空袭，按照我收集的情报总共对1600个目标，这1600个目标有谁呢？有他的主要这个指挥的人物，包括到无人机的指挥部队指挥官，还有他火箭军指挥官，还有甚至于珍珠党的这种首脑人物啊，全部这个总共18个全部击毁，这是人物。那物力的部分来讲的话，火箭基地我查了一下，总共击毁了400个火箭基地，就是将你火箭基地跟这些指挥官全部都击灭之后，紧接着下来就是地面攻势，这是作战一贯的目标，不可能没有地面攻势。那地面攻势我刚刚讲了，它就是要推到这个利塔尼河。那这个发动时间在什么时候？10月1号晚上开始发动地面攻势，以色列开始推进，用98师还有36师的两个旅，格兰旅跟他的这种一个装甲旅就开始推进。大家有没有发现在这个时间点就刚好就是伊朗导弹攻击的时间。那伊朗导弹攻击什么地方呢？攻击两个空军基地，还有他的这摩萨德的总部。摩萨德总部很清楚，攻击你这个地方就打掉你的这个通讯指挥链，让你的情报没办法传递出去。那攻击空军基地在哪里？那大家当然会在猜测到底有没有真的打到。可是目前来讲，大家说摧毁两个中队，我认为可能性很高啊。为什么我认为可能性很高？当然第一个是相片佐证，确实是有这个导弹打到这个目标，这是卫星所照的照片打到这个地方来，这第一个我们可以佐证。那第二个我用什么来佐证呢？就是地面攻势一作战，我们都知道现在的作战一定是地空联合整体作战，你不能光陆军去打仗，你一定要空中，空军在空中第一个做空军支援掩护，也就是说当我地面部队发现到对我危害最大的目标，譬如说我发现到有一个机枪阵地，这时候我就通知我上面的空军，对，在我左前方100公尺有一个机枪阵地，麻烦你对他打两个 pass， 就他飞过去两阵机枪扫射，把这个机枪阵地摧毁，我部队才可以攻击前进嘛。在什么地方发现敌人坚固的阵地或炮阵地，那从空中的飞弹就攻击，我步兵跟战车就持续往前面推进。但是为什么我说认为这次来讲，这个以色列来讲吃了大亏，他在这个地方，这个你看到现在为止，地面作战到现在为止，没看到他空军出来支援作战，可见他这次的空军确实是被打乱掉。那黎巴这个伊朗也抓得非常精准，我这个时候毁掉你的制空，制空作战不是靠飞机跟飞机在空中
这个 dog fight 就狗斗，而是我如果说能够将你拒止在地面上面，将你跑道摧毁，你战机抬不了头、升不了空来讲的话，我就达到我这个目的。那我特别讲了一下哈，这次来讲以色列，我特别去查一下它的这种被伏击的地点，到今天为止最新的消息，原来我们说八元哈，那现在已经增加到64元的以色列的阵亡被伏击的阵亡地点在哪里？大家看一下，就这个城市。我红线标绘了这个城市，也就是说越境攻击开始，由于没有空中掩护，由于没有情报的判断，所以他地面部队一进去之后，我趁你部队进去开弓没有回头箭，你部队进去以后你就很难再撤回来了，那我趁着你进去以后我把你飞机打掉，让你飞机没办法升空，这个时候你进去的部队就是瓮中捉鳖。所以我觉得以色列这次来讲在这个地方是吃了一个很大一个亏了，这个我目前的判断是这样。当然我们这边有一张照片齁，这是目前来讲证实已经被歼灭的以色列这些军队来讲已经被歼灭。那后续我觉得很多事情我们现在回头去想都可以连贯在一起。大家现在最大的揣测是说这个以色列会采取什么报复手段，是会不会这个对攻击他的油田啊或者核设施。是。可是你回想一下一个月前普京去这个伊朗访问的时候带了什么东西去？带了 S-400 的防空飞弹去，就是防空飞弹。那如果说以色列你飞机要来的话，我这边已经由俄罗斯提供我的 S-400 防空飞弹。所以我个人认为说是这是一场大国博弈的大局。是是，那这个用兵作战绝对不是主而怒而兴师，对不对？将运而自战，我想打就打，而是他们这盘棋其实已经下了很久，包括俄罗斯，甚至包括中国，包括伊朗，包括美国，这盘棋其实大家已经都布置了很久，只是说选在这个时间点开打而已。是，好，说到这一盘棋要怎么下，我们先来看到以色列现在同步面对到的是四个对手。从图卡当中您看到，包括哈马斯、真主党、也门的青年运动和伊朗。所以现在对于很多的以色列人来说，战事的升级无可避免。那以色列呢，外交部发布了一个声明，他们不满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没有明确的谴责伊朗对以色列的飞弹攻击，所以现在把他列为了不受欢迎的人物，禁止他入境以色列。其实这也凸显出从以哈战争爆发到现在呢，以色列跟联合国之间的关系是越来越紧张。那钟老师您来看，你怎么看说伊朗它这个飞弹袭击究竟是一次性的反应，还是后面会有更大规模的行动？其实刚刚厉将军有提到国内对于这次冲突的报道是零碎片段，那杨老师也提到就是说有别于国内主流媒体的声音，我想这是可惜的，因为我们对于这场战争的资讯接收呢基本上是先天就有问题，因为我们的外交政策基本上是跟着美国亦步亦趋，也就是俗称的这个抱美国大腿，所以自然而然就是亲美追随美国论调。另外一方面呢，我们自己也没有派记者去采访，都大量接收外电，所以自然而然你也只听到美国跟以色列的声音。所以我们在媒体上看到的就是这个伊朗发射的200枚的飞弹呢，多数都被这个拦截了，并没有造成什么伤害。可是如果说你到有阿拉伯世界 CNN 支撑的这个阿贾基尔斗所谓的半岛电视台去看呢，就完全是不同的风景。可以看到呢，地上被炸毁的坑道，在特拉维夫燃烧的建筑，还有破碎的这个车辆等等。所以如果观众朋友关心这场战争的话，应该多接近不同的消息来源。尽管双方都努力在做认知作战，但至少能够有平衡的观点。那再来我们谈谈，这是伊朗的攻击是单一性的，还是有后续更大行动？事实上刚刚杨老师也提到，今年四月有一波更大规模的攻击来自伊朗，针对以色列在于加萨走廊的一个血腥镇压，当时是宣称300个飞弹跟无人机。当时呢，这个也有人在预测说这是一次性的，还是会有后续。当然多数人都认为是一次性，不过随着社会国际局势的变迁，现在又出现了这个后续的行动。那么要判断是单次还是多次呢？其实取决于伊朗政府的一个战略目的，他们只是想这个发泄国内累积的压力呢，还是时刻到底？那他们的战略目的呢，又受到国内压力、国际反应，还有所谓的攻击效果来影响。如果国内压力很大，必然会借由对外的作战呢，来宣泄啊民怨。特别是伊朗已经被美国制裁了好多年了，这股气呢，有在透过呢军事行动来疏解。另外一方面呢，如果攻击效果大的话，不排除还有下一次。当然如果说攻击效果几乎没什么撼动的话，就可能性比较小。
最后呢是国际的反应。如果国际反应非常强烈，认为这样做不可取，那有可能采取下一波制裁行动的话，相信伊朗会收敛。最后值得一提的是，到底会不会攻击核设施呢？我特别去查了半天发觉讲得不清不楚，是欧美媒体引用一个不匿名的以色列官员讲的话，他说这是选项之一啦，所以并没有明确的一个行动。那因为攻击核设施是万国共罪，那么这个相信以色列应该还会谨慎。过去是有潜力，不过是攻击还没完成的核电厂，是未来担心未来会作为核武器的一个研发基地，所以这一次会不会有这样行动，估计是可能性很低。但因为这个伊朗有太多石油基地或是政要可以斩首，甚至军事目标可以攻击，相信还有其他值得攻击的目标。很担心中东的大战一触即发，是箭在弦上了吗？因为伊朗呢跟以色列现在看起来这场大战难以避免。那么在《华尔街日报》昨天12号的报道是说呢，伊朗会在48小时内要对于以色列发动攻击。不久也听到了美国总统拜登，他也说了，根据美国的情报，他预期伊朗很快就会攻击以色列。好，就在同一天呢，画面上我们看到的这个照片呢，就是在伊朗背后撑腰的黎巴嫩真主党，也对以色列炮兵阵地发射了40枚的卡优沙式火箭。美国的情报应该算是准确的，而且也听到了，就连拜登都亲口这么的说说48小时之内伊朗会对以色列发动攻击。我想先问大使的是，一旦伊朗出手，您觉得这个局势会怎么发展？其实就是外溢的效果啊会升高，然后呢，就是目前就是说很清楚的是，这个以色列跟巴勒斯坦之间的这个战争它会变成以色列跟这个伊朗中间的战争，它情势很难预测了。不过我觉得就是说这件事发生大概一个星期了吧，伊朗本来说48小时也没动手啊，对。那我觉得就是基本上是在一个不动手的情况之下把这个情势拉高造成的损害效果才比较大。那以色列已经关闭了28个这个海外的使领馆啊。那如果伊朗的打击目标很清楚以后，事情过了以后，他的大使馆又可以恢复了嘛。可就是因为伊朗一直没有采取具体行动。这个态势在升高但是这个决定出手的那一刻那个关键点会是什么？我觉得基本上就看伊朗了。你如果打下去的话，那这个战争就变成整个以色列的目标跟美国目标就针对伊朗了。有可能其他国家会再加入吗？这会不会是？应该不会了，应该不会。美国也希望伊朗不要动手，因为这个已经很复杂了。对。那就伊朗来讲的话，他手上是有工具的。我认为他有三个工具第一个就是他用他的飞弹，第二个用他的地面部队，第三个用他的代理人。那我认为这个部分还是代理人还是一个最大可能性，第二个是用飞弹。那所以的地面部队的话大概不会出动了，因为这个太严重了那我认为他的打击的方式两种，第一个他打以色列本土，另外一个打以色列的海外基地，海外的这个所属物啦，包括他的基地，包括他的什么，包括他的使领馆，还有包括以色列的船只，那就是说或者由伊朗的这个飞弹直接打，伊朗的飞弹是非常准的。那上一次伊朗因为报复这个他的这个几次参加国内的几次恐怖攻击嘛，他从他的地面发了一个飞弹，打了1200公里，地对地的，打在叙利亚的这个所谓穆萨德的总部，那是3枚其重，而且基本上精准度大概在差不多5公尺之内。对，所以就看工具是有的，看他怎么样。最符合伊朗的利益，我觉得伊朗现在应该在考量，就是说是不是要把整个这个以色列的这股杀伐之气引到伊朗的手里来。那这也可能就是说，这是当时内塔尼亚胡为什么要去打伊朗的一个原因。那他想把美国拖进去，另外一方面把这个战火延续。那所以就是说，这是一个坑呐。对于说伊朗应该看得很清楚。是，那他是不是要照以色列的这个所谓的战术目标去回应照这个以色列的这个内塔尼亚胡的音乐跳舞？那我觉得这个是伊朗的一个考量。您觉得美国的态度呢？现在美国也很关注尤其也提出了警告。美国态度很清楚啦，第一个你不要打美国这个跟我无关啊。对。
跟美国，你不要去攻击美国，因为美国一被打，美国就要报复。所以美国如果说被打的话，这个事情美国也很难很难用一个善了的方式。所以你先不要打我，那也没说你去打以色列，只是说你不要打我。第二个，他也希望伊朗这个时候不要把事情扩大，所以他找了沙特阿拉伯，找了这个土耳其，也找了王毅啊。这个布林肯说他打电话打了好几个，希望中国大陆出手，哎，都希望去劝一劝伊朗。所以这个美国态度是很清楚了。那现在就是说内塔尼亚胡他设的这个局，就看伊朗要不要跳下去而已。那我觉得伊朗在这么多长时间考验以来，我觉得他基本上，我觉得他如果打本土的话，打这个哈以色列用他自己飞弹打或用来打的话，我觉得这个都很可行性都很低的。所以接下来，因为你是等比报复嘛，你以色列再怎么打是打你的海外的司令馆了，那你要提升的话，你不就正好给了这个以色列更提高这个攻击的一个口实嘛？对，所以接下来就看伊朗的态度哈，还有就是会不会付诸行动啊？这个国际局势确实是环环相扣，尤其不只是在军事上，在战争面，同样的也相信会连带到全球的经济，包括现在看到是日本的外交政策会不会因此被影响哈？法国广播公司他们就分析说，日本长期在以色列和阿拉伯国家之间是保持战略平衡的这样的一个战略。那么日本跟美国不同啊，因为在能源上特别对于中东地区有非常高的依存度，像是在2022年，日本有94%的原油进口都是依赖中东的。那先前大家知道俄乌战争爆发以后，因为对于俄罗斯进行的经济制裁，导致日本很难从这个俄罗斯啊买到俄罗斯的原油，当然也使得日本对于中东地区的原油依存度呢就越来越高。那现在万一真的就是以一开打的话，徐老师，您觉得日本要如何确保他们的经济不受到影响？特别是在他的这个战略平衡上面哈，那也看到说会不会有一些变动？如果买不到原油，是跟美国买吗？这个还是当然，这个战争最好不要发生了。不过，这个我们过去的石油危机的经验，1970年代发生的时候，那时候的日本石油的备蓄率，这个自己的克制，应该不到一个月了。我现在看最新的资料是，日本国内要努力这个方面，应该照和应该1979年开始国家努力的。这个备蓄石油方面的，现在是130，国家部分139天，民间是92天，还有在国外9天，所以大概总共240天左右的石油。如果发生这种的危机，至少有这样放心一点的。不过当然这个物价啦，还有但石油整个经济的影响很大的，所以是很大的冲击。所以还有顺便说，在那个时候最高兴的，不是最高兴的，借用这个机会。支持核能电的人，因为我们日本国内的提供的原料，那个能源的发电力，还有这个自给率是只有10几%，所以是一定需要核能电。可能有人会讲话的，不过是整个来说，这个如果发生这样的状况，当然日本外交上影响蛮大的。不过过去，这个中东发生战争的时候，跟1970年代，当然以前是一边到美国，后来就突然要我们需要石油的，这是阿拉伯要外交了，因为我们叫阿布拉是石油了，阿布拉外交了，所以突然要放弃以色列靠拢这个中东国家，所以那就受到美国的批评了。所以之后日本很努力的均衡这个以色列跟中东国家，不过是这次如果万一发生战争，日本应该面临很大的困压力啊，压力蛮大的。不过是最后还是战略的角度来说，还是应该比较佩服美国的。所以美国到时候会，如果真的从中东这边买不到原油的话，美国这还有其他，但中东也是中东，不管怎么说，原油刚才就90%左右了嘛，就突然倒向美国，什么还是。成本的什么方面是还蛮大的影响的。刚刚提到说以伊战争，现在当然不希望开打，可是万一真的无可避免呢？现在都已经说了，在48小时内有可能伊朗要对以色列发动攻击啊。我们也看到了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呢，特别就跟中国大陆外长王毅通上电话，刚刚大使也特别提到了。那么在通话当中呢，也呼吁北京能够出面劝伊朗不要攻击以色列。但大陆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听到他在12号的公开回应时，
中方将会继续在中东问题上发挥建设性作用，帮助缓和局势。但他也提到，尤其是美方也应该发挥建设性作用啊。这句话听起来，其实白话一点讲是篓子是你捅的，以色列捅这个篓子，但是现在呢，却要大家一起来帮忙收烂摊子啊。好，可是可以听得到中方、美方双方的外交是高来高去啊。在一触即发的以伊大战，怎么看这个背后的美中角力？我觉得面对这个事情，中美的关系重点其实是合作，而不在于角力了。程鲁刚才接到时有提过的，这场国际纷争呢，事实上美国会有一定的一个介入的一个角色。那我觉得从这一次布林肯跟王毅通话之后，中方散发的讯息很清楚，就是说美国你会介入，那中国你要帮忙，但是美国你要管好你自己的人，我们这边才能使得上力。刚才接到时有讲过说，布林肯通电话，一夜之间通了好多电话，还包括欧盟等等国家。我觉得美国在这里面的角色以有内部政治的考虑，因为拜登即将面临大选，拜登必须让他的选民看到说他有治理的能力，特别是国际上不能再起纷争了。这一点也是他常常受到挑战，也就是川普对他批评啊最严重的一个地方。所以呢，尽量的一个平安无事，并尽量的让美国民众看到说他有这样一个调解纷争的一个实力。好，中国大陆的新闻稿宣布说王毅应邀接了这一通电话。对，好，应邀就表示说是布林肯主动打的，我被动接的。那应邀或者应约也表示说我知道你会要求我什么，我这边如果没有三分把握的话，我基本上是不会接电话的。同样是这场事件的起火点呢，是前一阵子就是那个伊朗驻叙利亚大使馆遭受以色列的攻击啊。大家不要忘了说，攻击外馆，以前1999年的时候，美国也有五颗飞弹攻打中国驻南斯拉夫的大使馆，是五颗飞弹。那后来怎么解决？克林顿至少三次公开场合表达说道歉。在第一通打给江泽民之前，江泽民是不接电话的。是不接电话，是后来才接的，才接电话。所以你要道歉，也要对方愿意接。那王毅愿意接布林肯的一个电话，如果说没有相当程度的一个把握的话，王毅是可以不接这通电话的。所以在这里面，我觉得各国的一个态度很清楚，说你不能只要求我这边来想办法劝伊朗，你对以色列那边也要有点控管。但是无论如何，我觉得整个形势呢，对中美两国来讲都相当的困难。方向很明确，大家都不需要有大战。中国大陆立场是这样子，拜登的立场基于选举的原因更是这个样子。可是呢，中国大陆在世界局势上，不管是从乌克兰战争一直到最近的冲突，大家都会看到到说他有心扮演一定的角色，但是整个政治实力还有事情太复杂，所以有心无力。那美国不只是说无力，美国连有心这个两字都有问题，因为它受到内部政治的一个牵扯，它的出兵、它的经费要国会的控管，它有两党政治，加上有选民的等等的一个因素，所以呢，是不是能像1999年那样子和平落幕？我觉得是没有那么乐观。那接下来，我觉得就像谢大使讲的，伊朗它在战略上会采取怎样的行动，能提高冲突，可是呢又不实质的打到以色列的本土，或许这是一个可以预测的可能。这现在难啊，就难在挑事的是以色列啊。刚才提到说，那美国对于控管，尤其是对于以色列的影响，到底有没有办法像以前一样能够发挥这么实质的功效？因为现在说以色列不受控嘛，你看打到现在的仍然是非常的强硬。不过美国方面呢，大家也在做准备哈，面对这个以伊可能即将开打，美国已经紧急调派了两艘神盾级的驱逐舰进入到以色列的外海。那么原本呢，在也门外海的艾森豪号航母打击群也开往更接近以色列的红海北部来进行戒备，就是要防御伊朗还有也门的青年运动组织对以色列可能发动大规模的飞弹还有无人机的攻击。好，以伊双方万一如果真的是开战了，美国会参与的程度到底会到哪里？大家也在关注，是持续在第二线作为协助以色列防备的角色吧？应该是如此吧？舒元老师，您的观察是如何？好，这个当然，日本这个国外的战争的状况，我们有修改一些法律，然后那时候就怎么样看待这个？我们就这个台湾的话，台湾有事啊，什么什么有事啊？如果在中东有事，日本能够做什么样的事情？应该他们的认定来说，如果发动什么集体自卫权怎么样，
就应该是我们他认定是勉强认定是可以说重要影响事态，重要影响事态，不是那个很多条件，就是说，如果那边发动战争的话，可能是目前的日本的法律来说，后方支援也很困难的。对，这个如果没有发生战况、战乱、战争，就可以后方协助支援。像以前这个伊拉克、阿富汗也有战争结束以后后方支援的这样的事情发生过，要发生或者是所以还不至于到所谓的中东有事，日本就有事这样的程度。这个是应该不太可能。OK， 目前的法律来说很可能这个。很难认定的，其实没有明确的了。那老师，您觉得会不会被迫因为这个以意战争的开打而使得日本必须要还是得选边站？可是这样会不会影响了原本刚刚我们提到说日本长期以来维持在中东的战略平衡呢？所以是应该我就是看状况，不过是应该难过目前的状况，后方支援是如果是美国直接介入跟这个伊朗打起来，那时候日本直接能不能？后面帮忙是还是法律上很多有问题的，重要这个后方支援目前的状况，如果美国跟伊朗直接打起来，日本不太可能，甚至这个不可能一直打仗的啦，因为后方支援是还是蛮困难的，人道支援呢、这方面是应该还好，或是后方明显的到很多拜日本的自卫队那边后方支援。我觉得现在法律上有点困难，几率是几乎微乎其微了。对，应该 对，我觉得目前状况呢。